國家市場監管總局諮詢市場，禁止科技企業利用數據等方式影響用戶選擇。 內地繼續加強科技行業等嘅監管，國家市場監管總局就禁止網絡不正當競爭行為，徵求市場意見，當中建議規管平台經營者禁止利用數據等嘅技術手段影響用戶選擇，或者透過干擾流量、限制交易對象等嘅行為妨礙其他競爭對手提供產品或者服務。平台若果違反規定，將會依法接受監督檢查三年或以上。 早前腾讯音乐因为违反反垄断法被市监局罚款以及要求解除网络音乐独家版权公司话会认真遵守监管决定相信当局愿意促进行业健康发展 And also, we are seeing that it do have some impact on our operational day-to-day uh, -day operations, but I don't think that is going to be have too much impact on our, for example, driving our online subscriptions. 除咗宏觀政策之外，中央可能進駐科技企業監察內部運作。有外媒引述消息話，內地社交媒體營運商字節跳動四月底已經將旗下北京字節跳動百分之一股份出售俾三間國企持有嘅公司，並容許由內地政府任命一位董事。 字字跳动回应路透查询嘅时候话，涉及交易嘅子公司同内地一啲视频同信息平台有关，亦都根据内地法律持有一啲牌照。无线电视梁咏怡报道。